3万多差点被炸没了。这是江门大哥开了10几年的奥迪 T57，大哥想着年前跑工地把货款收回来，没想到第2天早上一看，前减震整个趴了下去。大哥立马联系 4S 店，4S 店给出的方案是更换前面2条减震，2条减震报价近4万。大哥想着这是当初买的第1台车，卖掉又有点舍不得，而且也值不了多少钱了，还不如修好拿去跑工地钓鱼。还好大哥之前刷到过我们维修的视频，知道我们不但可以高质量维修减震，价格也只要不到换新的1/10。二话没说，直接把车开了过来。假期来临，你的爱车有没有出现这种情况？评论区分享你的车型和年份，不到1盏茶的时间就维修回去了。最后，你认可我们这样的维修吗？认可的话，不妨扣个666。